我先给大家来介绍一下我们 CSDN 的这个能力认证中心的 C 认证系列的产品哈。因为这个产品呢，大家可能就是看到它时间不是特别久，因为它正式上线是在今年的3月1号。现在呢，这个认证的考试人数呢还没有到5位数哈。不过呢，很奇特一个特点就是，我们知道国内以前有各种各样的证书，包括有国家的，比如说类似于软考这样的东西，对吧？也有呢很多高校，包括教育部推出了1+X 认证等等。但是呢，我们的认证在今年3月1号正式上线以后，到现在虽然说不到5位数的考试人数，可是呢，在行业里面呢却备受好评。那这里面有一个潜在的这样的一个原因哈，因为以前大家对 CSDN 的了解可能觉得是 CSDN 它就是一个大的开发者社区，对吧？然后呢，可能有3000多万的开发者在这个社区里面学习交流，以及在里面工作。那么我们的整个 C 认证呢，其实最早一批用户都是我们 CSDN 的这3300万的注册会员的一部分。我们整个认证体系为什么经过不到1年的发展，现在在整个行业里面就是引起了很大的反响呢？因为很重要有一块是因为 CSDN 有一块业务是属于人才服务类的业务，不知道大家之前有没有了解过？其实 CSDN 跟国内的很多企业都有这种人才服务的这种交流和合作，甚至是我们也会帮助一些企业去举行一些招聘活动，甚至直接帮他们招人。然后呢，我们在长期的为这些企业服务的过程中，我们会发现每个公司它都有就是对于所使用的这种开发者的一些特定的要求。然后呢，这些特定要求好像每个公司做的业务不太一样，有些公司做电商，然后有些公司呢可能是做社区的，有些公司呢可能是做一些比如说短视频平台之类的。但是很多公司里面，他们对人的能力的要求是有一些共性的。因此呢，我们就把这些不同的公司对人的能力的要求的一些共性提取出来，然后呢，设定了一个这种技能树，然后总结出了一些就是能力的标准，然后通过这些能力标准呢，然后就设定了我们 C 认证的这个考核。然后呢，这种考试呢，就是我们其实在去年的时候，我们自己在帮助筛选和招聘人才的时候，帮助企业用人的时候，我们已经在使用这种方式了。那么经过1年多的打磨，然后呢，在今年3月1号正式对外推出。那么这种考核方式呢，和传统的考试有很大的差别。然后在座各位，因为大部分都是 IT 行业从业者嘛，所以大家肯定想必都听过黑客马拉松，对吧？那黑客马拉松呢，就是我们主要的考核方式。整个考试过程中，比如说我们的不同的考核可能是6到12个小时之间，那么我拿到一个完整的真实的产品需求，拿到需求文档和原型图，交到开发者手上。那大家如果注意看到，就是开发者拿到我们的这个考题以后，他是要进行全程的录屏录像，然后把整个从写第一行代码开始，包括它数据库建模建表整个过程，直到最终整个项目部署上线，整个过程全部录制下来。然后连同它的录屏录像以及它编写的代码的每一次的版本提交，全部都提交到我们的代码仓库，然后保存到我们的服务器。那么这些东西呢，我们也对用户的隐私有比较好的这种就保护。所有的数据呢是没有办法直接通过网络直接查看的，但是每一个通过考核的考生，他有一个自己证书的编号。那通过证书的编号，他可以选择把自己的证书编号，然后发送给 HR。那我们在做人才推荐的时候，也可以把这个考生的这个证书编号发给 HR。HR 通过我们认证查询中心，可以看到他现场考试编写的代码，每一次的版本提交，以及他整个考试的过程的录屏录像，全都在里面。相当于是帮开发者提前做了一次机试。而且呢，整个考核的时候，他所有的能力全部是具备清晰的这种能力模型，就这样的一种考核。因此呢，我们从3月1号正式开始上线，然后呢，第1个月就有200多人然后报考，所以呢，整个认证的发展非常非常的快，而且现在在国内的很多用人单位，然后具体公司的名字就不太提了，因为很多是上市公司，甚至还有一些是央企。然后这些公司呢，他们很快的认可了我们这种方式，并且跟我们建立了更长效的这种合作机制。而我们现在的整个认证体系呢，大家可以看到哈，就是我们主要的是3个体系，然后 C1、C4 和 C5。那么 C1呢，其实就是我们 CSDN 以及我们和我们的合作单位，就是招聘和筛选实习生的这样的一个体系。所有在高校的大学生，那可能有些学生他大2甚至大3，他暑期就想要出来实习，那么通过了我们的 C1 认证的话，那么他可以来到 CSDN 以及 CSDN 合作单位进行实习。所以呢，C1它是一个偏基础类的，就是偏通识类的这样一个考核。而我们的 C4呢，分为3个方向，一个是Java 工程师、Python 工程师和前端工程师这3个方向。而这3个方向呢，其实也是现在很多企业招聘的主力方向。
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和 CSLN 所有的合作单位以及向我们提交这些岗位需求里面，那么 Java、Python 和前端这3个方向占到了所有招聘岗位的95%。因此，我们第一批开放的就是3类工程师认证，就是这3个方向。还有一个呢，就是 C5的全站。那 C5全站，大家可能会觉得这个有点奇怪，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很多公司，尤其是大公司在招聘的时候其实是岗位分工非常明确的。那可能就是你做前端就专门做前端，你做数据库就专门搞数据库，那你写后端开发就专门做后端开发。为什么我们还要推出一个全站？很重要一个原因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全站工程师他并不是直接面向一个具体的工作岗位，可能每个公司都需要有一线的开发。但是呢，我们可以想象到，那很多公司的技术 leader， 包括架构师，他都是全站出身的。可能你把一个前端公司、一个后端公司把他们凑到一起，再加一个产品经理，他们能把产品干出来吗？其实还是干不出来的，因为有人需要能够了解全局，能够理解数据是怎么流动的，能够让前端后端能够结合起来工作。而这一类人呢，是我们面向未来的优秀的管理人才，面向未来的优秀的研发人才做的储备。很有可能他现在是一个 C5全站，但是3年甚至5年之后，他有可能就成为一名架构师。所以我们的这种储备技术经理计划以及我们储备架构师计划，都是从这个 C5里面来筛选出来的人才。而且呢，像类似于字节跳动这样的公司，他们的大中台架构之下，他们经常会有一些小的团队，那么可能就是5个人、8个人，可以在1个月、半个月的时间里面就做出一款产品，对吧？那么这样对人的要求特别高的这种应用场景，其实就非常适合就是像 C5这个方向的人才培养。因此呢，就是现在的话，我们推出了 C4和 C5这3个级别的，然后呢3门不同编程语言和3个不同方向的这样的认证，已经就是非常顺的跑起来，而且呢，我们已经向社会上输送了不少的这样的优秀的人才。就包括我们自己 CSLN 招聘的话，直接通过了 C4的考核的话，就直接过来技术就免试了，能够大量的节约我们企业的这种筛选人和用人的成本。而且当我们定义好了这些工程师的能力模型之后呢，对于这种在校的学生以及在社区里面这些学习者，也有一个很好的益处，什么呢？就有很多人在学习的时候，他不知道自己要学什么，而且即使他学了很多东西之后，他也不知道自己的能力到了什么程度，能不能独立干活，对吧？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知道，如果说任何一个工程师，比如说我是学 Java 的，那只要我通过了 Java 的项目能力认证，就代表着这个工程师已经具备独立开发的能力了。他能够在6到12个小时的时间里面，能够独立的去按照需求文档完成需求开发，并且把它部署上行。在这么紧张的时间里面，他能够做好这个工作，那么在实际日常开发里面肯定也没有问题。所以这就是我们整个 C 认证的逻辑哈。那么给大家介绍的这些是现在已经有的，而且跑出来很成熟的产品了。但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就是C 认证里面的一些就是每一个级别的介绍。这里面呢是我们的这个证书的模板，然后这些证书呢现在已经发放出去了很多，而且有很多单位呢已经可以只要看到是盖有我们 CSDN 这个认证图章的，这个人技术面试就不用再面了，我直接就能够要了，直接就能收了，对吧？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一下哈，这都是我们现有的产品。那么除了现有产品以外呢，其实我们也会陆陆续续的增加其他的方向和级别。那么很多人也会有个疑问，为什么我们是 C1、C4和 C5，为什么没有把 C2和 C3放进来，对吧？原因是什么呢？因为我们最早就是面向于招人来设立这个证书。那 C1的话，招聘实习生，实习生的要求不太高，只需要你有一些通识到公司里面来，就有人可以带你，对吧？所以呢 ，C 这个是我们最低级别的一个认证。然后呢，为什么到 C1之后直接是 C4呢？因为我们 C4是面向具备独立开发能力，而独立开发能力指的是什么呢？假设我如果现在社招过来一个人的话，那么我希望的这个人是通过1个星期熟悉我公司的业务之后就可以开始干活，而不需要我独立再来培养。所以这叫独立的开发能力，而独立开发能力至少是到 C4。C4 如果是和其他大厂里面进行对标，相当于什么水平呢？相当于大概是 P5 加的水平。我们知道 P5 加它是一个很高的级别吗？其实不算。但是 P5 加独立工作绰绰有余，对吧？相当于就是这样一个级别，这是 C4和 C5。那么我们其他的认证的方向的产品也会陆续的推出，比如说像现在的物联网方向啊，然后还包括嵌入式的一些具体的开发技能树也会很快推出出来。然后包括我们现在的主题，我们知道区块链工程师也是一个就是现在人才缺口比较大的方向，所以呢，我们在未来的话，很快也会把区块链的认证上线。那么呢，关于我们整个 C 认证的话，我就先介绍到这里，因为待会儿我们还有这个关于我们和 BSV 的这个联合认证的东西。谢谢。
再次感谢陈玉龙先生的精彩分享。那么，请您稍作留步，因为接下来呢，我们即将进行本次 CSDN 与 BSV 区块链微认证项目的联合发布仪式。让我们再次有请 BSV 区块链中国站负责人李惠子女士上台，与陈玉龙先生共同发布。掌声有请！有请二位移步至我们的舞台中央。好的，接下来呢，我们请二位嘉宾将手放置于我们大屏幕中央的启动按钮之上，有请。好的，全场，让我们共同进入最后的倒计时，5、4、3、2、1。亲爱的朋友们，我宣布 CSDN 与 BSV 区块链微认证项目正式启动。今后呢，对于区块链感兴趣的各位开发者以及技术爱好者们，都可以关注本次由双方联合推出的区块链开发工程师的能力认证。BSV 区块链开发工程师能力微认证。CSDN 联合 BSV 推出首个区块链工程师能力认证，快来了解一下。2020年，区块链被纳入新基建，区块链应用开发人才成为刚需。BSV 区块链作为超高性能的全球公链，不仅能以超低的费用处理海量数据，还支持智能合约、通证方案、CA 证书管理等众多数据功能，是区块链开发者们的不二之选。现在 CSDN 联合 BSV 共同设计，推出首个区块链开发工程师能力认证项目 BSV 微认证。该认证是基于 BSV 区块链技术构建特定场景下区块链应用开发能力的考试认证。BSV 微认证从区块链基础概念、基本原理、开发技能和基础设施4个模块进行人才培养。具体又细分为入门、中级、高阶3个等级。区块链基础概念和基本原理模块聚焦 BSV 系统设计的基本知识，开发技能模块则为开发者提供最尖端的工具和技术。基础设施模块对网络的构造及大规模扩容方式进行解释。该课程具备系统性和连贯性，学员们可以根据自身情况进行学习。无论你是学生、开发者还是区块链爱好者，都可以报考 BSV 微认证。通过者不仅能掌握区块链应用开发技能，还将获得 CSDN 与 BSV 区块链的双重背书，助力个人职业发展与突破。欢迎报考 BSV 区块链开发工程师能力微认证，快来 BSV 微认证官网加入我们吧！